点 max value 嘛，你就是给他最大二十几亿，一定不会超过。然后再用什么？用那个求余数的方法，有没有 ？mod 它什么 mod 什么 mod 就是阵列的长度。那超过的部分，它就是求余数，求余数，哎，那永远就会在这几张里面去做轮播了。那另外就是说，因为 Gary 特性是只能够应该算什么向右，哎，向右播了哈。啊，如果向左不行的话，啊，刚好同学有想到一个方法，就是预先怎么样呢？把它跑一个比较后面的数字，那它这样有没有？它就可以往前往后都可以了。不然的话，理论上他只能这样播了，他不能这样播啊。如果说有人哎，使用者当然就是他无厘头的很多了哈，他不会管说奇怪为什么卡住了，那你这 app 有问题哦。那，啊，你总不能跟他讲说这是 Google 给我的原件啊，我没有办法改啊。好，哦，那你他当然也听不懂啊，对不对？你当然对，你跟他解释这么多，他还是听不懂，可是就是不行啊，对不对？他就是一直辱你。那你可以帮我变成可以哦，那个你不能说那你要去问 Google 啊， Google 给我这样就是这样的啊，哦，所以倒不如不然你就是怎样，就是看看有没有什么把它移到 value 值移到中间，啊，它左右都可以，这样就不会啰嗦了，对不对？就搞定了，哦，所以这个方法我想可以大家想想看，等一下可以 try 一下看看，哦，所以基本上这个Gary 跟 Greenview， 或者将来只要哈，那个元件会需要用到图的时候，就可以用 Base Adapter， 很多状况，而且不只是在 Android 里面啊，在 Java 以前专案里面我也遇到过，像那个 JSP 那个 Servlet 里面，哎，也会用到图啊，哎，也可以用，我印象中不晓得是不是用 Base Adapter， 或者是类似 Base Adapter 的这样的类别啊，也是。存取那个图放到某一个元件上面，其实观念上都是相通的齁，哦，OK， 那其他的话这个那其他简报我想大致上各位可以参考啦，啊，里面的写法齁，哦，有些是写的跟我一样，啊，有些是我改写的齁，哦，所以你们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相关的，啊，最后做出来齁，哦，这是无穷轮播的版本。那另外的话还有 Greenview 部分， Greenview 里面有一些重要的属性这些齁，哦，比如说像水平的这个是水平的间距，这个是垂直的间距，有没有？刚刚我们没有特别强调，啊，有强调就是那个几栏的部分 ，column 就栏了哈，啊，这边是翻译成行了哈，我观念一样，反正是就是纵向的有几栏，还有图片的对齐方式，比较特别的是这几个属性，大概你们可以再 try 一下这个 spacing 它的间隔部分，哦，可以把它做得漂亮一点。啊，这个地方也是像 base adapter， 所以这部分都没有问题。OK。